狗中哈士奇，驼中土耳其。作为一个敢同时得罪中美俄还活得好好的猛物，土耳其一直以跳脱的想法闻名于世。前一段时间，土耳其还说它能制造五代机呢，而现在，土耳其甚至宣称可以以自己的力量建造航母了。埃尔多安，我们的航母快有了。早在2015年，土耳其就宣布将建造自己的航空母舰。一贯自信心爆棚的土耳其坚信，完全可以自己的实力建造国产航母，5到10年就能建成。航母大国梦对于土耳其人来说已不再遥远，这建造速度比我们都快。你看这大话说的那叫一个顺嘴。而回想起当年中国航母回国之路，当年差一点就毁在土耳其手中，路过土耳其海峡被扣留勒索，最后我们无奈同意了他们提了数十条无理要求，还拿出了12亿保证金，瓦良格号才过了博斯普鲁斯海峡。当年瓦良格回国这12亿美金的过路费还没和你们算呢，堵了我们一年多。还有当年红旗九导弹屡次出尔反尔，最后被截胡也还没翻篇呢。不过咱们还是想想这个问题，土耳其到底造不造得出航母？土耳其正在建造的阿纳杜鲁号航母，答案很明显，不能。土耳其想凭自己造航母还早，得进行国际招标。其实土耳其对国内宣传的是航母，对外招标的时候则打住两栖攻击舰的幌子。毕竟作为一个沿海国家，土耳其也是有两栖作战的需求，所以土耳其拿出了17亿美元招标了2艘两栖攻击舰。这个两栖攻击舰的设计需求要包含轻型航母、船坞登陆舰、坦克登陆舰等等。瞧瞧，这不就是冲住航母去的吗？更劲爆的讯息还有呢。有讯息称土耳其这次的航母计划还有打算从中国引进技术呢。土耳其造船能力虽说不弱，但也算不上强，在大型和超重型船舶建造上更是空白一片，很多核心系统装置只能依赖进口。航空母舰是一个极其复杂的工业品，需要的是一整套建造大型船舶的体系和后续产业。目前世界上具备建造航母能力的国家，哪一个不是工业体系健全、综合国力强大的国家？土耳其最多也就是建一个疑似轻型航母的两栖舰，意思拿出来这10几亿美金也就刚够搞个简单的两栖舰。真正的航母这点钱哪够塞牙缝的？当年被土耳其扣押的瓦良格航母，果不其然，土耳其国产航母设计基本模仿西班牙胡安卡洛斯一世号两栖攻击舰。这条舰在设计的时候特意设计成内部多功能机库，唯一的优点可能就是起降12架 F-35。 这条舰在当前说法更多的被叫做战略投送舰，跟真正的航母比还是差了不少。中国的确之前有展出过外贸航母的方案，也愿意凭借自己强大的造船工业制造外贸型航空母舰。这一次土耳其想求中国帮忙建航母，这次我们可不会轻易妥协了，先把旧账算一下吧，先让我们觉得舒服了再谈。外界一直将这艘新舰称之为航母，主要还是七排水量2.8万吨，堪堪达到轻型航母的边，能搭载垂直起降战机 F-35B 和舰载直升机，可以说完全模仿了美国海军的两栖攻击舰，还不如叫两栖攻击舰更贴切。也正是多亏了那几架 F-35B， 它才算有点战斗力。土耳其未来会有强大航母吗？本来是一艘两栖攻击舰，为什么土耳其现在又给改了名字叫航空母舰呢？这主要是因为土耳其从美国那得了好处，订购的 F-35B 给了土耳其勇气。土耳其方面为了鼓舞国内士气，才将这艘本来是两栖攻击舰改成航空母舰。